Hello，大家好啊，欢迎收看老徐快评。这个以前看过老徐快评的小伙伴们肯定知道，老徐其实挺喜欢谈论一些苹果的新东西啊、新产品啊，所以呢，今天咱们就来看看三星。三星呢，在前天正式发布了它这个旗舰机 Note 10系列。简单的分呢，这个 Note 10一共分为3种啊，一个是6.3英寸的 Note 10，还有6.8英寸的 Note 10 Plus，还有一个 Note 10 Plus 的5G 版本。这回这个新手机啊，其实亮点挺多的。首先呢，我们可以看它这个特别窄边框的这个全面屏，看起来特别亮眼，而且是 Note 系列呢屏幕最大的一款。这个没有刘海这个挖孔屏的设计呢，老徐觉得三星还是挺有坚持的，没有跟风。至于老徐之前提过，这个国产手机有这个屏下摄像头这个技术，虽然技术感觉挺好，但是老徐并不是很看好，因为你要牺牲你这个镜头的这个效果来达到这个隐藏你的摄像头的目的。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作为 Note 这个系列吧，它最有意思的是它这根笔叫 S Pen。这回的 S Pen 呢，在原有的这个非常精准的基础上啊，它加上了这个移动的感应。什么状况呢？就是说你可以拿着它像一个魔杖一样这个使用，你不需要碰到你的手机就可以用它来遥控。比如说你把手机放在远处啊，录像啊或者摄像的时候、照相的时候，你可以拿它用来放大呀、缩小啊，可以切换镜头啊，可以有各种各样的功能实现。至于这个演示呢，这个三星放出来的并不是特别多，但是老徐认为特别不错，可以值得一试啊。再一个呢，这回 Note 10呢，它这个 Plus 版本多了一个第4个摄像头。这个第4个摄像头呢，三星的解释是，它是一个 AR 和这个3D 的摄像头，它是用来感受你这个景深和这个物体的距离的。也就是说，你可以用你的摄像头呢进行一个3D 扫描。如果今后走在街上，这个小伙伴们看到漂亮的小姐姐，你们可以拿出来手机扫一下，然后呢回家把它们3D 打印出来。后边老徐其实就不想说了啊，希望大家能够做一个遵纪守法的良好市民。这回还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地方呢，是 Note 10系列它提供这个45瓦的快充，也就是说很快你就能把手机的电充满了。在这个情况下呢，对于喜欢玩游戏或者喜欢举着手机干什么事儿的小伙伴们呢，我觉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啊。你再也不用说拿着这个线插在手机上，然后呢就跟那儿没完没了的充电了，你不会再被你的线所限制。这么快的速度充电，不知道它这个电池承载能力怎么样，不知道会不会伤到电池。再一个呢，它的电池散热啊，还有什么，其实对于手机都是一个考验啊。当然呢，这个老徐认为也有不足的地方，比如说根据这个 GSM Arena 的这个资料啊，我们看出来这回 Note 10呢，它应该有几种不同的配置。虽然是同一个型号，大家买到感觉我买的是 Note 10 Plus， 我买的是 Note 10，但是比如说它的 CPU、它的 GPU 都会不一样。而且三星好像一如既往的像以前一样，都会每一款机都要尽可能的多分一些区域来进行这个锁频呐，还有说这个某些软件上面的限制。所以老徐不知道他们究竟这么搞是为了什么，但是我觉得有点挺过分的。你在这个国家买一个手机，你在其他国家很有可能就因为锁频的问题不能够使用，或者说不能够完整的使用，比如说你的 4G 啊，甚至 5G 的功能。所以老徐觉得这件事一直让老徐很不解，有没有必要把你的手机分得那么细，每个区域一定要锁在每个区域里？再一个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后边这2个视频啊。Name's Pat. Oh, hi, Pat. This is embarrassing. I can't find the micro SD slot. Yeah, that's because it doesn't have one. Oh. Galaxy S9 has one. So, how do I get more storage? Cloud. Oh, yeah. I don't want my stuff up there. I kind of want it on the phone. Forget this guy. Buy this guy. Oh. It's just $140 more. So, we doing this, or? Can I still use these headphones with the 10? Yeah, but you'll need an adapter, or as most people like to call it, a dongle. A what? A dongle. A dongle? Yeah, a dongle. It comes in the box. But what if I just need to charge at the same time? Then you're gonna need another type of dongle. Like a double dongle? Yeah,
Double dongle, I guess. That sounds explicit. 大家对这个视频都有印象吗？所以我就想问一下三星啊，你这个自己引以为豪的这个 SD 卡槽呢，为什么 Note 10就没有了呢？你当时讽刺别人的时候，你说的这么开心，为什么现在就没了？你这个 SD 卡槽被狗吃了吗？再一个，你这3款，包括你就不说5G 这个版本了吧，你那个耳机插孔呢，被同一只狗吃了吗？是不是？你前2年还在 iPhone 10出来的时候，你去拍视频讽刺人，然后现在你就屁颠儿的跟风了，有没有意思？对不对？然后呢，再看一下这个 Note 10，不光没有 SD 卡插槽，也没有这个叫 Hybrid SIM， 就是双卡双待。然后呢，你 Note 10加的话有双卡双待，但是5G 版本就没有了。你认为用5G 的人就不会用双卡双待了，还是说你是为了节省成本啊，还是什么？但是你节省成本之后，好像你这个机器并没有便宜啊，反而变得更贵了，对吧？所以呢，我觉得其实有些事儿想一想啊，这个三星，既然你有胆子，或者说你有这个想法，你去讽刺别人，认为别人这点做的不太好，那你为什么自己要跟风去做呢？是不是？这个是不是让人笑话呢？行了，骂完3爽啊，咱们回头来看看这个臭不要脸、道路上越走越远的苹果。老徐其实以前虽然挺努力的在夸苹果或者说介绍苹果，但是有些事儿老徐觉得还是必须得拿出来说一下，让大家知道现在苹果已经变成了什么样的一个公司啊。首先呢，最近有人发现苹果手机，如果你自己换电池，或者你找一个第三方维修商给你换电池，即使你换的是苹果原装的电池，它也一定会提示你说，哦，我那个你需要换电池，或者说你需要维修你的电池。它不认，它通过软件把你这个电池更换的提示锁起来，目的就是呢，让你逼着你去花更多的钱，在苹果指定的地方去维修你这个电池，或者说更换你这个电池。然后呢，再有一个更深层次的含义啊，根据这个纽约著名的这个电子器械维修专家 Louis Rossmann 的这个说法，就是说它其实是用来破坏这个消费者和第三方维修商之间的信任。所以老徐觉得这件事儿苹果做的确实挺过分的啊！你既然不愿意让人家去维修你的电池，如果你使出这样一个手段，说去阻止别人在你自己的地方花钱，这件事儿是不是挺过分的呢？而且确实，苹果除了卖手机啊，它的第2大收入就是来自于这个它的所谓的维修和服务，所有人都要付更多的价钱去在苹果的这个天才吧 Genius Bar 去维修去更换。其实你说这些 Genius 他们都懂吗？其实他们也不一定懂。所有人过去之后就是啊，你需要换个主板，哎，你需要换个这个换个那个。其实怎么说呢，他们也不懂，他们也不愿意去懂。他们要做的目的就是尽可能的收更多的钱，帮你做更少的事儿。其实换一个板子非常简单，你把它拆下来之后，你换一块新的，你以前所有东西都丢了，这个你也没办法再拿回来了，对吗？第2点呢，就是咱们之前在聊 Mac Pro 的时候提过这个 T2 芯片啊 ，T2 芯片负责管理你这个系统里的硬件，还有呢进行你的数据的加密。最近呢也有人开始慢慢的发现更多的问题，就是说，如果你这个，比如说你的存储芯片啊，你的内存啊焊在板子上的啊，它如果挂掉了，你需要更换一个这个存储芯片或者内存芯片，你在 T2 的管理下是不能这么做的。即使你把它拿下来，换上一个全新的，从一个好的板子上拆下来的芯片是没有用的。也就是说 T2 芯片从根本上拒绝了所有第三方的这个维修，并且呢，苹果也不会提供这种所谓芯片级的维修，它不会说给你把这个东西给它吹下来啊，然后把另外一个好的焊上去，而是它整个给你更换。也就是说，如果你不备份你自己电脑里的资料，你自己甚至以后会有手机上的资料，你永远都不能再找回来它了。这件事是不是又是很过分的？最后呢，咱们再快速提一下，今年澳洲这个超支最多、历时最长，这个仅次于朝鲜，世界上最落后、
投资和网速成反比的这个状态的 NBN。先是 Telstra 这个老大毫不保留的就说，哎 ，NBN 已经失败了，而且就是基本上就是无药可救。第二天呢 ，NBN 居然自己出来补刀了，他说，哎，我们不再提供这个100下载40上传的这个家用计划了，我们要换成这个20上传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发现好像大家根本就用不到这么快的上传速度。说出这么臭不要脸的话，你是觉得别人这个根本就没有用啊，还是说你是觉得你们做的挺对呢？对不对？你自己给人家家里接的时候是什么样的一个速度，别人用起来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你自己心里没点那什么数嘛，对不对？所以呢，那个怎么说呢？老徐想总结一下，今天就是我认为，第一，你做生意不能贪婪的像苹果一样；第二呢，你这个做生意不能打脸打到像三星一样；第三，你不能厚颜无耻的像 NBN 一样。所以呢，今天这个就是我们想要讨论的一个话题，希望大家踊跃发表意见，咱们后边慢慢讨论啊。咱们下回再见。